怎么每个过马路的行人都要一路小跑呢？其实这是在荷兰，由于特殊的地理位置，这里全年盛行西风，这里的大风会超乎你的想象。如果有栏杆扶着的话还好，但松开双手后，就考验你的体重还有平衡了。过马路时，如果几人结伴而行的话，可以勉强通过，但是如果你要落单的话，有时候关门也是一件费劲的事，当然有时候也可以解放双手。乐观的荷兰人在大风中作乐，还有这位小伙儿手脚绑着床单，试图在风中飞行。